面对刚上桌的菜肴，立刻开始品尝才是真正的礼仪。喝一口牛肉面的汤头，与一般加入豆瓣酱的重口味红烧汤头或者清炖的汤头不同，桃花源牛肉面馆的汤头喝起来，在牛肉的香气之外，更多了蔬果的清甜甘美。许多人吃牛肉面最爱大块的牛肉，但这里的招牌北方炝锅牛肉面却反其道而行，用花椒爆香牛肉薄片，加入番茄与牛骨汤微煮，保留花椒的香气，麻得温和不过度，口感的尾韵带点些许的呛辣，让人一吃就上瘾。